林夕，天地，你回来啊！我就知影你会回来，你敢知影？我伫咧厝内底等你食饭，爸爸妈妈伫咧等你，拢等无人。后来我来病院，叫因甲我讲，你中枪啊！阮妈妈讲你袂阁回来，大家拢相信啊，不过我不相信。我就知影，我一定会等着你。你有甲我讲，你会爱我一世人，你就袂阁犯去烦恼。这是你老天顶有答应怪我的代志，对无？林夕，我是林志明，我是吴佳云的昂婿。不是，你不是？是的，我是林志明。你唔系教我回事咧，天顶无对不起我，伊嘛袂对不起我，伊绝对袂帮我一个人，我甲伊约束，伊会照拼照行。对，这是我认对了，是咧，你会当走。你唔知，你阁有啥物话要甲我讲？天顶是我的小弟，发生这种代志，我嘛真艰苦。我嘛希望讲你会当勇敢面对。天顶已经连做几组，你嫁予伊，那呢你就是林家的新妇。我希望讲你会当搬来林家，接受阮的照顾。我要住阮家，也有我甲天顶的过去，这就是属于我甲天顶的所在。不过对你有责任啊。你无需要负责任。林夕，你即摆状况无好，你知无？都是你害的，都是你害的。天顶去哪里这样呢？我甲伊拄结婚了。阮一个人连一顿饭拢还没好好啊食过，一定互你害到安尼，你哪会当安尼？今日发生这种代志，无人愿意。我失去一个双胞胎的兄弟，我嘛真甘。你根本比我甘。对你来讲，伊只是你都熟悉的人，不过对我，伊是陪我度过上个暗暝日子。是伊带我看到光明，是伊互我希望，是伊互我知我搁当伫去互爱。伊是我的未来，伊是我的一切。你拢无资格甲我讲你有要紧你，
因为我爸会比你甲离婚的人更加爱伊。我知你真痛苦，但我相信，天顶伊嘛抱希望讲你会当安尼想。迄甲你无关系，但是你若是真心要甲我回信的，你得叫天顶转来。爱到底，心痴迷，甘愿来受罪。但是你若是真心要甲我回信的，你得叫天顶转来。你若是做袂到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莫搁出现伫我的面头前。我心我真正无法度面对你，迄个甲天顶一模一样的面，我即摆看到你的面，就袂输看的我心肝。我拜托你走。拜托你，等下冷静落来啊，才会好好考虑我的提议。我先告辞。妍希即摆安怎？妈，妈，恁阿离去看过妍希啊？伊即摆安怎？伊无都接受天顶离开的事实，嘛无愿意搬去咱林家大。安尼会用的？妍希的爸爸虽然安尼无用，啊以后你会个大，两边安尼走做食力的。即摆照顾妍希，敢若有咱？这我知影啦。我理解讲。哎，妈，别啦。不管你即摆要讲啥，伊拢听袂落。想要较冷静的情绪，较平静才好讲啦，哈。妈，我嘛会考虑妍希。你要安怎甲伊考虑？天顶的代志你嘛有责任，你要安怎甲伊考虑？妈，莫要怪佳云啊！佳云已经足自责了，你若真正要怪你怪偌好啊！当初时我若是无甲天顶砍米牌，叫伊假做实我，今仔日就袂叫蒋文杰设计发生这个代志啊！即摆讲这话拢无意义啊啦！天顶，若无认错归错，若无对我咱人讲，伊可能即摆阁活了好好。我真是想无天公伯啊，想哪命即摆我无影，我怎还会想你无偌久，我就听伊无回讲。你莫艰苦啊！好啦，妈。煞来天顶的代志，我来处理啊！我会当甲你保证，等我为国外收养回来了后，我一定予恁一个圆满的答案。好。佳玉，我无伫的这段时间，就要麻烦你照顾大家啊。时间真晚，你先上马大家啊。安尼演习过一段时间，我会好好冷静一下，你家己莫想伤济。妈，咱啥会当？
K 妹，阮两护照拢伫你遐吼，医疗专机啦。哪个代志照计划进行，这是最高机密，袂当有任何人知影。